好，那大家早安哦。那今天这一堂是要来跟大家讲mechanical ventilation， 就是所谓的机械性空气。那通俗一点讲就是呼吸器。那因为这个题目主要对于clerk、intern、PGR 会比较陌生，那所以而且你们近期说实在也不太会碰到，国考也不太考。那所以我等一下会带一些包括 ARDS 相关的东西，那这样至少让大家在就是准备考试上有点帮助。那至于对准备要进加护病房的R1，那这堂课对你们很重要，因为我自己当初进加护病房的时候，其实刚开始对这些机器也是非常的宏大。好，那所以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反正我今天看了 PM 啦，所以下完课之后也不会急着离开。那如果大家有需要的话，我们都可以再做讨论。好，那今天会有三个部分的主题。第一个是分类与适应症，这个大家不用抄，因为那个都已经有讲，我已经做好了一份讲义。如果R1以上那天在群组里面应该有看到。所以第一块是分类与适应症，那第二块是照护跟并发症。就是一开始决定呼吸器的种类，然后要什么时候该插管，那再来就是插了之后中间的照护，还有可能会发生的事情。那再来呢，当然就是我插了管之后，我要怎么把它拔掉？那万一拔不掉的话怎么办？所以主要是分这三大部分。那首先我们要知道，插管，或者说先讲呼吸器好了。呼吸器的适应症有什么样的状况？其实最简单就是呼吸衰竭嘛，它主要是替代我们的呼吸功能，而不是说可以治疗某个疾病。这个我们都非常的清楚，但是一定要让家属有这个认知啊，因为很多家属会觉得我都插了管了，为什么病人不会好？因为插管本来就不是让病人好起来的，跟叶克膜一样。好，所以呼吸器的适应症常见的包括有降低呼吸功，那还有就是矫正血氧不足或二氧化碳过高的情形。突然发现我这样子其实有点难看。然后作为下一个治疗的桥梁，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在急诊，有没有人之后会走急诊的？对，就是好，对。那急诊就很常插管，而急诊插管有时候不是因为呼吸衰竭，有时候是因为要保护呼吸道。比如一个病人扣马来，他可能自己呼吸功能还 OK， 可是你预期他可能会呛到自己胃里面的东西，比如说你在不知道他做其他 procedure 的时候，他可能会呛出来，会呛到，或者是你预期后续他可能会需要做一些 procedure， 比如说他要洗胃等等，那你先帮他预防建立一个安全的呼吸道，这个也是一个适应症。所以两大方向的适应症就是缺氧。那呼吸衰竭的话，又分成缺氧性的跟高碳酸血性嘛，对不对？那在我们临床上最常遇到一个缺氧性的呼吸衰竭，最重要的一个就是 ARDS。那这个也是考试的重点，不管是在内专考试还是医师国考。好，那我想请问大家，你们觉得 ARDS 是一个比较像是一个病理诊断，还是一个症状的，或是临床的描述？不好意思，你觉得 ARDS？临床的描述，对我个人比较像临床表述，因为它主要就是说，一个人病人血氧一直掉，然后你照他一张 X 光，就发现两边都白掉了，可是你却没有办法用心脏的问题去解释它，这个就叫 ARDS。那还有一些定义，包括什么 PaO2 除以 FiO2 小于200，那个大家都很熟，就不再讲。好，那问题是什么会造成 ARDS？第一，那我们要知道 ARDS 又叫做那个 shock lung， 是 shock lung， 反正就是它 lung 就是整个严重的发炎，导致它是因为微血管的管壁的渗透性增加，所以即使它肺里面的进水压没有上升，它的水还是会跑到肺血管外，就是
就是所谓肺实体里面去。所以其实可能造成全身性很严重的发炎反应的病，都有可能续发成 ARDS。最常见的包括呛到胃里面的东西 ，acute pancreatitis， 严重的肺炎、钝伤，甚至吸入有毒气体都会。那为什么特别提那个 acute pancreatitis？ 我们常常照顾有没有人还没去过 GI 的？应该都去过。GI 病人通常以官方来讲，最多就是什么 GI bleeding、acute cholecystitis、acute pancreatitis。那通常进来之后3-5天就会准备出去了。所以大部分都觉得好像在 GI 轮替的蛮快。大家想到，如果今天的 pancreatitis 续发，这个 ARDS 其实是可能要插管进 ICU 的，这个要很小心。那这个刚刚呢是直接造成，对，直接造成 ARDS 的原因。那续发性的包括，对不起，acute pancreatitis 是续发的。重讲一次，呛入胃内物、严重的肺炎、钝伤跟吸入有毒气体，这个是直接造成肺部可能会直接造成 ARDS 的原因。那间接的原因包括严重的 sepsis， 然后各种感染造成 sepsis， 然后再续发成那个 ARDS， 这个在临床其实并不罕见。那 acute pancreatitis 还有一个就是反复的输血，我们说 transfusion related lung injury， 简称叫 TRALI。那这个常常有可能会发生在因为严重的 GI bleeding， 然后造成严重 GI bleeding， 然后一直输血的病，这个也要小心。好，所以这是 ARDS。那造成其他呼吸性那个低血氧性呼吸衰竭的，包括就是还有pneumonia， 然后 heart failure with acute decompensation。这个我想强调一下，就是 heart failure 本身通常不太会呼吸衰竭。你看很多阿嬷 EF 30几、40几可以走来走去，所以重点是这个 acute decompensation 才造成病人突然间要住院。好，所以这个大家如果住院病人，就需要 CP 之后写住院病人的诊断要注意一下。那再来 sepsis、trauma 这些都会。那高碳酸性呼吸衰竭常见就是 COPD、AE 或是 asthma， 然后扣马的病人，或者是有一些 neuromuscular disease。那第三个比较少见，因为肌肉骨骼疾病它通常是一个慢性的，而不会是一个急性的呼吸衰竭。不过反过来想，这种病人如果真的被插了管，各种原因插管，他可能会比较难以脱离。所以刚刚讲了适应症，那现在讲分类。分类其实就很直觉，分成侵入性跟非侵入性。尤其非侵入性这几年用的非常的多。我们先讲非侵入性，非侵入性最常见就是 CPAP 跟 BiPAP。那大家先这个名词，等一下我会再跟大家解释。大家先想一下 ，CPAP 就是我随时用某些器械让我的呼吸道里面一直保持着一个最底层的那个压力，学名叫做吐气末正压或 PEEP。那不管是有的从鼻子的，有的戴整张脸的，有的戴面罩的。那它主要的功能，大家想，为什么我呼吸道里面要一直维持一个压力？我可以避免什么？对，避免卡掉。所以这个最常用就是用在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人。那值得一提的是，这个 CPAP 它其实是 continuous positive airway pressure， 所以等一下在讲侵入型呼吸器的时候，也会出现一个 CPAP， 它们概念是类似的，但是执行上起来的器械是不同的，所以大家有印象就好。好，那有 CPAP 就会有 BiPAP。刚学呼吸器就会开始出现很多的那个缩写，那大家没关系，就慢慢去拆解就好了。BiPAP 既然它叫 Bi， 那它代表说它会先有一个，其实它内含一个 CPAP， 可是它在吸气的时候又可以给它一个 pressure support， 就是降低它的呼吸功啊。所以大家在内科应该很多肺炎的病人住在楼上，传起来了 ，DNR 签了，不插管，可是传到不行怎么办？按个BiPAP，
因为BiPAP它就是他感应到病人吸气的时候，会再给他一个吸气压去做辅助，所以它可以降低他的呼吸功。虽然这个东西BiPAP 其实最有适应症的其实是在高碳酸血症的病人身上，尤其国考会考pH， 就说它的 pH 值是7.25到7.35之间的 COPD-AE 造成的高碳酸血 hypercapnia respiratory failure， 这个是目前最有证据说有直接帮助的。那相对于其他的那个低血氧性的呼吸衰竭，也是临床上我们都看到会有一些帮助，但是并没有大规模的实证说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个适应症，所以这个大家要放在心里。这个国考有考BiPAP的适应症，而且BiPAP它还会有个问题，就是它其实禁忌症还蛮多的。大家临床上应该有遇到，比如说我一个面罩紧紧的扣在这边，病人没有办法自己清痰的啦，意识不清醒，其实没有办法好好配合呼吸器的啦。这个其实严格来讲都算是BiPAP的禁忌症。其他的还有什么？很严重的脑部病变，这个不能用。severe dry breathing 也不能用 ，hemodynamic instability 也不能用。所以，可是我们其实临床上是看到很多休克的病人，然后传起来，然后因为 DNR 签了，比如 DNR 除药除BiPAP，那最后他还是休克，然后再让BiPAP。那为什么就是休克的血型动力学不稳定的病人不适合用BiPAP，是因为只要是呼吸器都有可能造成胸内压上升、PEEP 增加，然后减低 cardiac output 的情形。那BiPAP 其实很难去做一个很精确的调控。那 unstable angina and myocardial infarction, facial surgery and trauma， 我们倒是带到很多带到脸部出现压疮的，这个都要先跟家属讲好。那上呼吸道有阻塞，上呼吸道阻塞 upper airway obstruction 其实也不能用BiPAP，可是大家如果有之后去 ICU RCC， 有些病人他两边的声门麻痹 bilateral vocal cord palsy， 可是他已经做了，他也是一样签了 DNR， 结果最后你明知道没有什么用，还是给他带BiPAP，这个是有的。然后 high risk of respiration and inability to protect airways， 就他没办法很主动的去保护他自己的呼吸道，这个也是很大问题。所以像现在 RCC 第二床，大家有空可以去看。我那天值班的时候就是把他BiPAP都带回去，他本来已经脱离了，和一个7、8岁的阿嬷，突然那天就传起来，你可以感觉到他的呼吸非常之费力，然后可是他很用力吸气哦，可是他的胸口起伏并不是很明显。那我们就知道他要么就没有力气了他的力气都用在脖子，所以气不进去。那再就是他呼吸道不畅通，所以那时候我们就给他吸了 atrial fluid， 甚至因为怀疑他抽痰之后上呼吸道有一点阻塞，你可以听到他一些奇怪的呼吸，也吸了 adrenaline， 结果还是不行，之后就把他带回去，一带回去，他肺的扩张就好多了。可是我明知道这个人他没办法，因为他失智10几年都一直卧床，我明知道他没有办法好好清痰，可他 DNR 签了，他就得把他带回去。所以这个是我觉得我们在读BiPAP的时候，就会发现临床跟就是课本上教的其实落差蛮大的，但是没有办法，因为这是台湾的趋势。好，然后不能好好清痰，这个也会有影响。好，所以这是BiPAP。那再来讲 invasive， 就是侵入性的 mechanical ventilation。那这里想跟大家提一下，就是初学呼吸器的时候啊，我们很容易被一些五花八门的缩写给吓到，尤其那个机器对我们来讲是这样填数，什么 PSV、PCAC、ACMV， 什么 SIMV 加 PSV、PSV 加 P， 然后一点 SUPP， 就是一大堆这种东西，其实很容易被混淆。那我自己的经验是，其实关键是要把这些缩写先还原成他们的全名，然后秉持一个叫闭眼正明呼的精神，然后再从本质上去重新理解，这样子是会比较轻松的。举个例子来讲，有时候缩写会让我们产生困惑。比如说，呼吸器里面有一个模式叫做 Pressure Support Ventilation Mode（PSV 模式），所以有些人就会把它简称叫做 Pressure Support。然后会跟你说，这个病人呼吸器目前已经下调到 pressure support， 它有越来越好。可是如果他陈述给予的因为 pressure support 的意思是说，我在吸气的时候，我会给他一个辅助压力，就像刚刚讲的这个东西，
那所以他有时候会有人说，这个病人现在给他 pressure support 是15 cmH2O， 那这时候就会让人有点搞不太清楚。所以关键是要回归，把他讲的这个词回归到他原本的意思，它到底是一个名词，还是一个模式的，还是一个形容词，去把它弄清楚。再加上同样一个模式，比如说刚刚讲的那个 pressure support ventilation， 在不同的厂商的机器，我们医院没有记错的话，应该有6到7种呼吸机的品牌，然后每一台上面讲的这个模式的名字又不太一样，所以这个回归本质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才能把它弄懂。好，那初探呼吸器的模式呢？我觉得要从这样子方向去想会比较简单。其实大家如果有机会去看呼吸器嘛，你要知道我们那个呼吸器上面面板显示的模式，其实它都是有点像麦当劳的套餐。那什么叫套餐？就是我一个套餐，我可能是不同的汉堡配不同的薯条。那今天那个呼吸器的汉堡跟薯条是什么呢？我个人会把它记成这两件事情，一个叫做 ventilator breathing， 简称 VB， 这是我个人喜欢的缩写。简单讲就是呼吸器打的那一口。呼吸器最本质就是代替我们呼吸嘛，所以它一定会帮我们打的。那相对于 ventilator breathing 的，就是 spontaneous breathing， 简称 SB。不同的模式其实就是这两种不同的呼吸的时候，它会怎么去支援我们呼吸。所以，因为这个其实要讲真的是超级无敌多，所以我只就万方常见的几个模式去做描述。第一块常见的叫做 VCAC， 或者是 PCAC。好，首先我们刚刚说嘛，闭眼证明图要来解构一下，什么叫做 VC？ VC Van Volume Control。那 AC 呢？不是 Airway Control，Assistive。所以大家发现，其实 VCAC 它其实是 VC 加上 AC 的一个复合式的呼吸器模式。是 V， 只大家要记得，只要出现 Control 这个字在的时候，它就会把你补到一个目标就对了，补到一个目标。Volume Control 的意思就是说，反正比如我每分钟我设定它呼吸器帮我吸10下，我每一口我都要它达到一定的潮气容积，比如说500 cc， 所以我如果设定10口，我是每6秒就一口，对不对？而这每一口都一定会呼吸器达到500 cc。所以，如果今天有一个单纯的模式叫做 PC 或者VC， 或者假设有一个叫 VCV（Volume Control Ventilation） 的意思就是，我每隔一段时间就把我们打一定量的潮气容积，而中间我不会让你有自己呼吸，这样很痛苦嘛？光想就很痛苦。以前大家有没有以前好像在用麻醉科的时候有听过一个 CMV 这种名词？有没有印象 ？CMV 的解构起来叫 Complete Mandatory Ventilation， 全部 mandatory 就是有点那种强制的味道。那过去这种模式就是最早被发展出来的，它所有都是呼吸机帮忙你呼吸，然后它打多少我们就得呼多少。而大家光想就知道这个一定很痛，因为我不可能，应该是呼吸器要来配合你。所以现在我们基本上不会只用 volume control 这样子，或者是 pressure control 这样子去用在一个病人身上，一定会再加上一个至少加一个 assistive control。
那加上一个 assist 就好像大家去做那个叫引体向上，哦，它 assist 就好像我抓上去了，它会帮我整个撑上去的意思，所以这个部分它就是自己呼的部分。那 assist control 它的特色就只要有 assist control 的意思就是说，我容许你自己呼吸，但是我还是会把你打到一定的 volume 或一定的 pressure。assist control 的意思就在这个地方。所以其实 不管是 volume control 加上 assist control， 或者是 pressure control with assist control， 它当然都会有呼吸器的呼吸，然后它自己呼的部分，我姑且把它称为就是一半，因为它容许我们自己呼，但是我一定会把你打到足够的 volume 或足够的 pressure 就是压力。那再来下面常见，讲到这部分大家 OK 吗？哦，从这两个去想。好，那再来就是另外一个很常见的叫做 SIMV， 但其实它的全名不应该是这样，它的全名应该是 SIMV VC 加 PSV， 或者是 SIMV PC 加 PSV。那好，又出现一个奇怪的词，所以要来自己勾一下。我们刚刚有 CMV Complete Mandatory Ventilation。好，其实 SIMV 这个词是从 CMV 演化来的。既然有 complete， 就有 intermittent。间歇性的，就是说白一点，就是强制性的时间比较少。对，然后再加上一个 S 是什么意思 ？Synchronize。那比如说，我今天设定是每分钟10口好了。那今天是不是每6秒钟1口？6秒钟1口。好，问题来了，我现在6秒钟，第一个6秒钟，第二个6秒钟，结果我的病人在第二个跟第三个6秒钟之间吸了1口。那请问下一口应该是，如果呼吸要打下一口，应该是在什么时候？在6秒。对，在6秒，他就自己递延过去，这样比较符合我们生理。对。所以加了一个 synchronize， 其实就是这个意思啦。他会去跟着病人呼吸的那个步调，去重新调整他那个英文叫 timer， 不知道那个时间，就是循环，然后就这样调整。好，所以 SIMV 是这个意思。那所以它有没有机器打的部分？有啊。那机器打的部分又会分成，就是用 volume 去做标准。或者是用 pressure 去做目标，哦，这个在这里目前跟那个 PCAC 的道理是一样的。好，那差别在哪里呢？差别在自己呼的部分。它这边的叫做它是呼吸在这个模式之下，负责 spontaneous breathing 的其实是 pressure support ventilation， 也就是说其实。他的意思就是说他的病人在吸气的时候呢，我就是只给你一个辅助压力，比如说10 cm H2O 在 above PEEP， 在吐气末增压之上，再给你一个10 cc 15 cc 这样子的一个辅助压，去降低他的呼吸功。那这个时候就会有一个问题，我想那 pressure control 跟 pressure support 差在哪里？我最近也才刚搞懂这个问题。pressure control 跟 pressure support，control 他们强制的目标并不是在那个压力。比如说我同样可以设10啊、15啊、20 cm H2O above PEEP。
这部分都是一样的。谢谢，我们看一下，它们关键不一样的地方在于，吸气的时间。在 control 的部分，它这个是 pressure control 的时候，它吸气的时间是被设定的，半秒就半秒，1秒就1秒。那为什么要这样设定呢？因为大家知道，如果我们今天在一个 volume control mode 要决定它可以呼吸多少 volume， 我调整呼吸器的哪一个参数，我就调 volume 嘛。可是，在 pressure， 我没办法，我今天一个病人，我给他一个如果是用压力怎么样，他的吸入道容积是，我给他一个压力，对不起，一个病人如果肺的顺应性越好，我给他同样的压力，觉得是顺应性好的病人，肺比较张开，还是肺顺应性比较差的比较张得开，比较好。大家想到吹气球，所以今天如果这个病人的肺很差，那我给他一个压力，我有没有办法确保说他每一次的那个呼吸道潮气容积是恒定的？其实没有办法的。那所以因为这个原因，所以我们是在 pressure control 的状况之下，我们是透过它吸气的时间去确保说它能够达到我们想要的潮气容积，因为我们没办法直接设定它的 volume。所以反过来讲，如果今天它只是一个 support， 它变成它的那个，我画一个图给大家看，比如这是基准值，然后这是流速。病人刚吸气的时候，气流很快就上去了。大家现在模拟一下，比如说像你现在吸一口气，我们是第一时间刚吸进去的时候，那时候流量最大，然后会慢慢的衰减。如果我们力气很够的话，我可以吸很久。可对于那种呼吸器没有力的病人呢，他这个流量就很快就掉下来。那呼吸器什么时候从吸气转为吐气？就从什么时候从给气转变成放气？反正就是停止给气。它是根据这个的比值跟这个，它根据这个比值去推算，就是它的吸气的流速到达一定的流速以下，那个比例算出来，它就会自己转变。那跟你讲，如果今天一个呼吸机没有力的病人，我给他 pressure support， 他这个才上来一点点，然后就开始下去，然后就到达那个比值，然后就短吐气了，他会怎么样？就你在反复这个吸一点吐一点，吸一点吐一点的这个循环，就会传到一个不行。所以这个就是 pressure control 跟 pressure support mode 它最大的一个差异性是在这个地方。好，到这边可以吗？这其实我最近也才刚搞懂，原来是这样。好，那所以回到这里SIMV 它这个 SIMV 这个部分其实讲的是这个 ventilated breathing， 那所以它其实真正负责 spontaneous breathing 的是这个 pressure support 的部分。那可是通常，所以这个模式的写法就非常的多。比如说像有某一台机器，它是写它的面板上显示是这样子。它是写这样 ，pressure control 加 pressure support。那刚看的时候想说这个是什么模式？可大家只要把同样拆解成 ventilated breathing 跟 spontaneous breathing， 去想，就知道说它其实跟 SM 我们常听到 SIMV 其实是同一个意思。好，所以那常见的这两种，第三个就是刚刚一直反复提的 pressure support ventilation。那这个部分有没有 ventilated breathing？ 就没有了。对，我们刚刚说 pressure support， 呼吸器只是给我们，它容许自呼，然后只是给我们一个辅助值，而它自己本身并不会定时的给我们一个 ventilated breathing， 所以这个就没有了，然后这就靠自己。那最后一个呢？最后一个常见的模式，其实它应该讲不算是一个模式，就是 CPAP。那 CPAP 刚刚说它是全名叫做